联合国要伫2024年扩大对一届性塑胶制品的限制。绿色和平组织就表示，虽然咱台湾有豆豆咧减用塑胶有政策啊，也毋过并无完整的进度，嘛无完整的规划，希望政府爱继续重视。摕家己的杯仔到连锁饮料店买饮料，7月份开始至少有5块的优惠，增加民众自备容器的意愿，减少一次性塑胶用品的使用。不过，绿色和平组织指出，虽然政府即马不时咧杀类似的减用塑胶政策，不过并无完整的减用塑胶进度表。非常需要政府去提早宣告这个中间的减塑蓝图，还有时程表，能够让产业可以有更充分的时间去因应。那这个部分我们也正在积极进行当中。政府已经要求便利商店等连锁业者，伫2023年至少要有5%的门市提供循环杯服务。但是循环杯业者表示，循环杯的成本甲一次性饮料杯相比平是悬真济，就算规定店头设置循环杯系统，使用率嘛可能袂介悬。因为一方面呢，它要支付清洗的成本给清洗业者，使用纸杯呢，其实是相当方便的，它又不需要归还。经济部这边而言来讲的话呢，那其实有蛮多的一个补助计划，那可以提供给业界来做申请。其实我们也有申请，对于整体的这个长期的这个发展呢，是在技术面是有帮助的，是要把这个成本降低到符合或是接近一次用饮料杯的成本哦，这个还是相当困难的啦。业者建议使用一次性饮料杯应该比照买袂用的塑胶盒仔有收费机制，配合自备饮料杯的优惠政策，循环杯的推动才会较有力。不过环保署是表示，这需要看市场反应，希望交予业者家己规划。记者郭文霞、桂林台北报道。